或许告诉自己说，但是我要跟你变很好的朋友，你从不认识哦，所以就跟他做很好的朋友啊，三不五时啊，他跟同学聊个天，或许跟他聊天，就那一阵子让感情失措，或许还是一句话，人生不如意多少，十之八九，终究会有等到一天你落寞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就是要引渡你的时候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他低潮的时候，或许跟他讲说，你要不要相信我，我们来求道开智慧，相信仙佛会知道你的心声，把心中苦可以跟菩萨讲，其实他在菩萨也可以这样做，可是因为熟了，你知道吗？他说好，我想跟你去了，他就求道了。可是这时间一年用度到他，他是心甘情愿来求道，然后他当然他还是在福智，但是他说我们有活动他可以参加，因为或许觉得说既然他在那边带小朋友班，后我们不要去一开始去做这个很大的一个界限的分隔，可是可以慢慢认识我们，最后是由他决定，这才是一个道的本来的面目。